今天有个老朋友来找我，我是天蓬猪八戒。我啊，是堂堂的天蓬元帅，想满清河10万天兵。我是天蓬元帅，统领天兵10万。如果我变得很丑呢，你会不会离开我？无论你的相貌变成怎样，我都不会改变的。试问，谁能接受自己夫君是头猪呢？他能不能变成以前的样子，我都不介意。他永远是我心中最好的那个敌。对。自古多情空余恨，此恨绵绵无绝期。我在大梦西游等你。